守在你的背后，比牵起手温柔，只让你的背影躺进我的胸口。为什么我爱的人不是你呢？温柔像最好的知己，不打扰你心动，悲伤也像雨桐，流泪也用笑容，没开始的冲动也就没有最后。事情已经这么清楚了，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不是的，不是你看到的这样。别碰我！董三三，从一开始，我就全心全意对你。可是你呢？对不起。以后就当我们从来都没认识过吧。阿四，你没资格跟我讲话。